大家好，我是乔文杰。今天这个视频我们来讲一讲菜单。好，下面我先看看在没有购买任何类购项目的时候巧设的菜单。好，我们点击左上角的三个横线按钮，这个地方就是菜单。这里可以看到有三个不同的购买项目。现在我就先去购买一下专业版功能，然后等我回来。现在我已经订阅好了专业版功能，大家可以看到界面呢和刚才已经大不一样了。那我们点一下菜单，这里显示呢专业版功能已经激活了。那么这下面显然也多了一些菜单，我们来一个个看过来。第一个呢是个人资料页面，在这个页面里面可以做的功能呢是在这里可以去看你以前的购买记录、你的订单号、时间以及是否到期。像因为专业版功能是终身的，所以这里会显示终身。如果你还订阅了三维模型功能或者机位探索功能啊，你都可以在这里看到。那如果你是之后注册但是之前就已经购买过呢，你可以点击这个添加按钮，可以去把以前购买过的订单号，一定注意是商家订单号，给添加进来。另外在这个页面还可以去同步你的标记和计划，这样你在换手机的时候呢就会比较有用了。直接点击它就可以选择是上传还是下载。一般来讲呢，我们会在老手机先上传到云端，然后到新手机呢再从云端去下载就可以了。下面一个呢是打开巧设现场版，这个就是一个打开巧设现场版的一个快捷的入口而已，你可以直接点击它就可以打开巧设现场版。这个呢是地图，这个地图按钮呢和这个按钮的长按是一样的。那现在我可以长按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打开这样一个地图提供商。那如果到这个地方呢点击地图打开，也是这个同样的窗口，在这里可以选择不同的地图。另外呢如果点击这个地方呢就是选择不同的地图图层啊，这两个是不一样的。那如果在这个界面你想到地图的提供商呢，可以点击这个地方就可以到地图提供商。在后面呢就是摄影工具，我们可以点击它看到巧设里面的六个摄影工具。这六个摄影工具大家一定要记住啊，因为在巧设里面会经常在这个工具之间进行切换。那这个地方的六个摄影工具呢，你也可以在这个地方下拉，也可以到同样的窗口，或者呢你可以点击这个小箭头也可以打开，或者说你可以点击这个按钮的这一排六个也是对应的。换句话说，这个有多个地方可以切换工具，就是为了让你能够随时手在不要移动很多距离的情况下就可以快速的切换。再下面一个呢就是心力功能，是打开心力选择窗口，而这个窗口也是有多个可以入口的地方，可以在这个地方呢往下一拉就可以打开这个心力功能了。或者呢你在这个地方点击这个按钮也可以，或者呢你可以直接点击这个也可以切换到不同的心力页面啊，这样呢就可以比较快速的切换，我们可以迅速的切换到某一个页面。在这边呢你就比较直观一点，你可以看到名称，看看图标，然后决定去哪啊。用熟了以后呢其实你可以直接点击这下面就可以切换过去了。再后面呢就是日历和事件，这两个的按钮的入口呢其实都在这个按钮，你如果单击它呢就打开的是事件，如果长按它呢就打开的是日历。那这边呢你可以直接进去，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一块这五个按钮呢其实在界面上面都有直接的入口。在菜单这边实际上是给大家一个学习的机会，就是第一次大家可能不知道去点界面上的这些按钮，就可以看菜单了解有哪些功能。所以在这边大家基本上可以看到地图、工具、心力，这些都是巧设带的功能，还有日历和时间。这后面几个我们会跳过去，这标签和标记这两个属于一类，计划和任务也属于一类的，然后离线海拔这些呢我们后面会单独有视频去讲它。然后我们来看一看设置，这个设置的内容呢其实我们后面也会有单独的视频来讲。我的建议大家第一次使用巧设的时候可以到这个设置里面把每一个设置都过一遍，至少了解有哪些设置，然后每个设置都在什么地方，这样方便你在需要的时候呢可以知道到哪里去改。
然后这里呢有一个启动方向传感器，实际上就是用手机的方向传感器。那现在如果我们打开以后呢，这边就会出现一样一个绿色的扇形啊。那这时候如果我把手机这样左右去晃动的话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扇形跟着动啊。如果我现在手机正对着正西方向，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扇形正好也是对着正西的方向。这个就是这个方向传感器的目的，可以告诉我们方向在哪。不过需要指出一点，就是这个方向传感器的精度啊，只有5到10度左右。所以呢，不要用这个作为唯一的一个参考。如果你用太阳或者月亮的实际位置来判断方向，会比这个判断要准得多。然后呢，再点击一下就可以把它关闭了。啊，这里还有一个分享，分享实际上可以有多个分享方式。前两个呢是分享计划，第一个是把计划以文本的方式分享给别人，如果其他人没有巧舌，你可以把这个分享给他，这样他就可以看到机位的坐标在哪，用什么样的焦距，时间什么时候等等这方面的信息。那如果对方有巧舌呢，你就可以直接分享计划，把这个计划文件分享给他，用户可以直接在微信里面打开这个计划，直接在巧舌里面就可以看到跟你一模一样的一个计划。这里呢是一个新增加的功能，不过还没有做完，所以这边就不多说了。目前只有安卓有这个二维码，但是苹果还没有做啊。这样呢，等做完善了以后，我们再来说这个。然后这后面呢有一个标记名标记文件啊，这是把地图上可见的标记作为一个文件的方式分享给用户。那现在因为计划文件里面已经不包括标记了，所以如果你做的计划中间还有一些你自己自制的标记的话呢，你要把两个单独分享出去，先分享计划，然后再分享标记才行啊。如果你用的都是服务器上共享的标记，如果你的朋友也订阅了三维模型功能，他就都有这些标记了，不需要分享。最后两个呢是分享位置，第一个是把它的这个坐标纬度经度作为文本方式分享出去，这后面一个呢是把位置分享给地图。然后这里呢还有一个导航，就是把当前选中的位置可以分享给其他的一个导航软件，一般这里会弹出一些你的选择，让这些地图软件呢去导航。最后一个就是添加时间提醒，这个实际上和这个加号下面的添加时间提醒一样的，这个功能其实就是把这下面的这个时间作为一个提醒添加到你的手机的日历里面去，这样手机就你的手机日历就有个统一的管理了。巧舌自己是没有一个日历管理的功能的，它都是通过系统的日历去管理，这样你就可以有一个统一的地方，不至于巧舌不停地弹出提示。好，到这为止呢，重要的功能我们都已经讲完了，下面呢就是一些辅助的一些菜单啊，都是比较简单。这一个呢就是好评啊，你如果觉得巧舌比较好，你就到我们的应用商店给巧舌一个好评，这样呢也对我们是一个鼓励，同时对我们在商店的排名也有好处。那下面一个呢就是视频教程，这个很多人忽略这个菜单啊，这个点进去呢就可以直接看到这边所有的视频教程。你在这里呢可以每一个，比如这个地方啊就会有菜单，比如你点击这个菜单就会到你现在看的这一个视频啊，这里还有怎么下载购买，这里有搜索定位啊，这里呢有新历翻页啊，瀑布，这里有瀑布彩虹，彩虹为什么这边只有彩虹这两个呢，就是因为当前的页面呢就是在彩虹页面，而这个地方呢是工具，所以这边呢仅仅显示焦距工具。那现在如果我换一下，比如我现在换到日月搜索这一页来，然后这边工具呢我换到景深这里来，然后这一次如果我再点击这个视频教程的话，你会发现哎，这里就出现了一个景深工具的提示，而这边呢就显示日月搜索的两个教程，所以这个是完全动态调整的一个帮助页面啊。这个其实也有一个快捷的入口，就直接在左下角的这个按钮，跟这个是一模一样的，你点击任何一个地方呢，你就可以打开这个 B 站或者是 YouTube， 可以去直接去看就可以了啊。这里还有个用户指南，那用户指南我就不多说了，因为已经很久没有更新了，所以大家建议大家都是用视频教程来看会比较好。然后这里呢有一个微信公众号，我强烈建议大家都去订阅一下我们的微信公众号，那里有很多有用的文章，大家点进去以后呢，你可以直接用微信的扫码啊，也可以呢自己去微信里面搜索 Play 的巧舌这个公众号名称就可以找到。然后这里有个官方微博，你点击就可以到我们的官方微博去啊。隐私政策就不多说了。然后这里呢有个帮助翻译，这个地方实际上就是说，如果你懂其他国家的语言，想帮我们翻译一下，那就可以跟我们联系。
这里呢有个版本历史，如果你刚刚升级到一个新版本呢，大家可以到这里来看一看都有哪一些功能。啊，最后呢就是个关于，这边会把一些重要的一些提示会在这里写出来，比如说这里告诉你什么叫方位角、仰角的这个坐标，然后这个不同的颜色都代表什么意思，以及文字的不同颜色又代表什么意思。好，然后在下面呢会介绍基本的一些功能啊，比如摄影工具啊、心力啊，有哪些页面啊，都会大家做一个比较统一的一个官方的说明吧。好，那行，那么今天这一期菜单呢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